这人上哪去了？这是留着宝宝自己一个人在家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我去给你冲点奶粉。今天俺的运气还真不错，终于赢钱了。坏了坏了，肯定是我儿媳妇回来了。哎呀，奶奶，您回来了，这孩子没闹人吧？妈，你还知道关心孩子呀？啊，你现在回来干什么呀？你干嘛去了呀？没干嘛，就去地里去看看那豆角，看看可以吃不可以，让他回来下锅。还小着呢，我又回来了。妈，你是把我当傻子了？你干什么我能不清楚吗？你是不是又去打牌去了？儿媳妇，你真够聪明的，你都猜中我真去打牌了，我赢钱了。看，我今天手气特别好，这十多天一下就赢回来了，这够孩子买奶买喝的了，拿来。妈，你这打牌的钱我不要，你把宝宝自己一个人丢在家里，你去打牌，你怎么想的呀你？我跟你说，宝宝的奶粉钱不用你操心。哎，本来我不想打的，你那个能能婶儿，他非说三缺一，非让我去替打两盘。你看，要不是我去，也赢不到这么多钱吧？我这是减轻你们的负担，这多好呀！还赢钱，还看孩子了。妈，你说的真好听啊，还减轻我们的负担？你怎么减轻我们的负担了？我们上班都说过了，让你好好在家带孩子，你怎么带的呀？你把孩子丢家里，你出去打牌去了。妈，你是不是忘了我们第一个孩子是怎么没的？妈，既然过了这几年，你这个牌瘾啊还是改不了，那我在这家就没必要待了。你呀，就守着你的牌，给你的牌就过吧。你还拉我干什么呀？你是去哪儿啊你？我拿手抱着。孩子不需要你抱，我都害怕呀！你再抱这孩子，这孩子再没了。你净说傻话！妈，以后不打牌了，不打牌了，好不好？别走，我给你保证，肯定不打了。妈，你说这话有意思吗？这几年了，你保证过多少次了？啊？现在还说保证保证，我不会再相信你了。我已经失去一个孩子了，我不想第二个孩子还毁在你的手里。奶奶，你放心好了，这孩子我一定会看好的，肯定会看好的。我要是再来呗，我就把手给剁了，行不行？行了，说这些没什么用。如果到时候真的出了意外，你别说剁手了，就是你自己去投河，你说孩子能救回来吗？不会了，以后不会再有那样的事了。你相信我，来来，我抱着。我去做饭，回家吃饭。不用，行了，你别再说了，你自己啊，在家好好反省反省吧。我啊，带着宝宝去我妈家。来，奶奶，你别走啊，我反省好了。这奶奶要是走了，我儿子回来，我怎么教他呀？这，都怪我。哎呀，这怎么办呢？妈，那我下班刚回来。有钱回来了。啊，对，楠楠呢？楠楠。啊。楠楠。妈，你快说啊，楠楠去哪儿了？楠楠，她回娘家了。她回娘家了？她怎么可能啊？她说好的星期天和我去，是她家的。你是不是又和她生气了？妈没有，有才。他说他去走村子有点急事。妈，你说话吞吞吐吐的，你就实话实说吧。去，楠楠，一会儿你要不说实话的话，我就去找楠楠。儿子，你先别去找他了，我实话跟你说吧。是，他让我在家看孩子，人家三缺一，那个婶让我去替打两门，我就去打了。他下班回来一看，孩子自己
个人在家，他就回来找我，我就前两天没干，他就那样。什么妈？你又去打牌了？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？不让打牌，不让打牌，在家看孩子，你怎么做的？多少次了？妈，你不想想吗？妈，别想着不去的，就不是孩子睡着了吗？就打两天就回来了，所以就去了。我已经保证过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打了。妈，你都保证多少次了？多少次了？每一次你都这样说，你忘了第一个孩子是怎么没有的吗？难道你想第二个还是这样吗？妈，我看你是真的忘了。我帮你回忆一下，那第一个孩子你出去打牌，把孩子一个人放在家里，所以才出了意外。这都过去多长时间，你又忘记了？你说这话我都不相信了。儿子，你就再相信妈一次，妈以后真的不打牌了。如果再打牌，我就把手给剁了。行了，不要说了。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我都不相信你了。哎，你走吧。我去哪儿啊，儿子？我们这个家容不下你，你想去哪就去哪里。儿子，你让妈去哪里啊？这就是咱们的家呀。你走吧。我不走。妈，你走吧。我不走。走吧。儿子，你先让我走。不行，我要把奶奶接回来。别生气了，咱好好陪孩子。有才，我实在不放心咱妈一个人在家带孩子，要不我把工作给辞了，我在家带孩子吧。那行，你在家看孩子吧，让你受苦了。这什么苦不苦的，我只希望孩子能健健康康的长大。哎，对了，这咱回来也有一会儿了，妈去哪里了？哎，咱妈让我赶走了。啊，你怎么把妈给赶走了？你为什么赶她走啊？她都这样对宝宝和你了，我还不赶她走吗？有才，你说要是村里人知道了你把妈给赶出去了，这肯定说我们不孝顺了。我们还是把她给接回来吧。这接什么接啊，让她在外面反省反省吧。有才，你说咱妈这么大年纪了，这你要不把他接回来，万一他在外面出了什么事，这不还是我们两个的责任吗？来，孩子我抱着。那行，我去找找。有才。妈。曾被无数的冷风吹透我伤口。儿子，你给你原谅妈吧，原谅你妈的梦，就是把你好了，我都少了很多了。我不能没有你们，我以后好好的看我大孙子，我以后再也不打牌了。妈，你这次说的话，我们还能相信你吗？能，我以后真的再也不打牌了，我好好的在家看孩子、做家务，你们好好的上班，我真不打了，你相信我吧。我再下次，我你就把我赶出来。我再也不回来了。妈，这可是你说的，那我就再相信你一次。妈，这次看楠楠的面子就原谅你一次，如果再有下次就永远别再回家了。